是不是加个 X 就好了？Criteria 可能你要记得，我上面有写关键是，比如说我要想要找那个什么中华路好了，中华路那边这边的那个房子哈，那你当然可以，如果你没有用关键字的话，你可能找到的就是没有。OK，所以中华路这个时候中华路就帮我找出来哦，所以很快，而且我这边是按照总价递减，好吧，干递增排序。OK，好，所以排序也非常重要。你找完之后，如何可以也帮你排序一下？因为如果你没有排序啊，真的很不好看。好，老板一定会跟你讲说，这怎么最后给我资料没有排序呢？哦，我希望按照哪一栏就帮我排序，那一目了然，马上可以看到他需要看到的 data。哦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，最关键的地方哦，主要就是在那个，哎，这个地方哦，筛选门牌，我们基本上就是在这个地方加这个。等于星号 and 这个哦，然后再加一个星号，这个可能在云端上面你在云端白板上面也可以查得到。那其他基本上也没怎么改了，我只是说把范围通通改成 current region，所以这个是非常好用。啊，另外就是排序部分呢，我把它再加一下。啊，其他的话就是再加上一个筛选总价啊，比如说你多少房多少钱可以买到房子呢？哈，当然现在在台北哦，没有个1000万应该买不到什么房子。那有没有500万以下的？哦，个十、百、千万、十万、100万到500万。哦，如果你有500万、千万、十万、百万，能不能买到房子呢？可以，哦，多少房子呢？哎，还蛮多的哈，哦。不过呢，都应该，这什么房子？第五楼，有100万的吗？103年，好，OK，正大，哦。我印象中好像就是说，像这个政大这边好像是什么那个公墓附近吧，还是什么？哦，啊，土地啊，不是土地啊，这是车位了哦，车位100多万，OK 哦，所以一样可以找到。不过可能你筛选的条件，也许交易标的就是只能是什么房地之类的，OK。那至于其他的话，还可以什么区？比如说我想要找哪一区，跟哪一区里面的总价多少到多少。那一样可以再增加一个筛选的按钮啊，其他也许啊，因为时间关系哦，剩下部分请各位就自行再完成。那下一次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有关哈，如何从网络上再捞取资料。那其实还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跟云端硬碟做结合，也就是你的资料哦，可以把它放云端，然后大家如果要更新最新资料的话，可以直接去抓你云端上面的资料来 update 成最新的 data。